Hello，大家好，欢迎收看《人类和电脑的对决》第23回。这个游戏主要是来实验大乐透选号，是自己抽签的号码比较容易中奖，还是电脑快选的号码比较容易中奖呢？哇，这次决定要用这个，哇，刚买的韩国原装进口的石榴汁的盒子来进行抽签。哇，先把里面的东西这么多石榴汁全部把它倒出来。好，倒出来以后嘞。哇，用这个红彤彤的盒子，希望可以带来喜气，中大奖啊！再来，这里面空空的，把这个刚刚签的铅球全部把它倒进去。好，倒进去，倒进去。好，没有了，全部倒进去了。好，决定用这个来抽签，希望这红彤彤的可以带来喜气呀！这次要抽的级别是10900046，开奖日期是109年5月10号的大乐透。好，一样来抽出6个号码。第一个号码是17号。哇，滚出来了！好，这个当第二个号码。第二个号码是40号。第三个号码，这个第三个号码29号。来，第四个号码，第四个号码1号。来，第五个号码，第五个号码19号。最后一个号码，第六号码了。第六号码，这一颗，哦，39号。好，马上开始来填写投注单吧。这次要投注的级别是109000046，开奖日期是109年5月12号的大乐透。刚刚投注的第一个号码，17号，17号的同学在这里。第二个号码，40号。40号的同学在这里。第三个号码，29号，29号在这里。第四个号码，1号，1号在这里。第五个号码，19号，19号的同学在这里。最后号码，第六个号码了，39号，39号在这里。好，一样这边画一个电脑快旋。好，希望这次用石榴汁的盒子抽的签可以中大奖。当然啦，电脑快旋可以中大奖也是很棒啦。好，那就期待109年5月12号大乐透的开奖吧。大乐透开奖喽！级别109000046。开奖日109年5月12日，奖号依照开出顺序分别是35、01、08、36、05、11，特票是26。奖号依照大小顺序分别是01、05、08、11、35、36，特别号是26。好，那开始来兑奖吧。左边这张是自己抽签的号码，这边是投注单。对一下，没错。右边这张是电脑快选的号码哦，大家有没有注意到啊？这是电脑快选买的养注，为什么买养注呢？因为在投注的时候啊，自己内心突然个第六感，觉得这一期应该会中奖，所以就多买了一注。所以这次呢，除了自己抽签的，跟电脑快选还要比上，看自己第六感到底准不准啊？好，马上开始来兑奖吧，一样先来兑自己抽签的。上面这边是这一期大乐透开出来的奖号，好，开始来兑自己抽签号码，第一个号码01哦。好的，开始呢。第一个号码01中了，哇！第二个号码17没有，第三个号码19也没有，第四个号码29还是没有，第五个号码39又没有啊，第六个号码40，哇，40也没有啊。所以这一张杠估了，只中了一个号码01而已啊。没关系，还有电脑快选的，这次的电脑快选买了2注，所以这个嘞，还有比赌上男人的第六感，看到底准不准啊？好。开始来对第一注，
第一组的第一个号码是03。03有没有嘞？03没有。第二个号码08。哦，08有哎。08一个号码了。第三个号码11。哦，11又有哎。哦，中两个号码了。来，第四个号码18。没有。第五号码35。哦，35有哎。哇，第六感果然很准啊。123已经说三个号码了。哇哇哇 ,35 在这边有哎有哎。所以这样至少400块了啦。来，第六号码39。39没有。哇，不过没关系，这一注中了三个号码，所以中了400元，噔噔噔噔噔噔噔。好，来看第二注啊，第二注会不会更多啊？来，第二注第一号码05，哦，05有诶，哇，果然自己的第六感很准啊。来，第二号码19，没有，第三号码21也没有，第四号码35，哦，35又有了，来35有了，来，第五号码37没有，第六号码48。哇，48也没有啊，哇，所以就只有中第一注400块钱，也不错啦，这样子自己的第六感感觉上也蛮准的齁。哇，这次这样子买了150元中了400元啦、啊、也是小赚啦、啊、还不错哦。所以这次的人类和电脑的对决是电脑获胜。好，那就谢谢大家的观赏，再见咯，拜拜。